有可能成为海上另一座监狱的至尊公主号，3000名乘客坐如针毡，同时已经有人对外发出求救信。Shirley 捧着药，一脸无助，透过镜头向外求援。她是至尊公主号上的乘客，挨末第四期还得做化疗，如今却被困在船上，无法上岸化疗，光靠药物无法控制病情，而且很难撑到礼拜一。Loaded me up with painkillers and sent us on our way with the thought that we'll get home today and then we'll start chemo on Monday or Tuesday.看看，这是当天早上还没要求乘客自主隔离时餐厅的模样。乘客悠闲坐着，边享用丰盛自助餐，边吃边聊。就连户外桌椅，也有人边吃边享受温暖阳光，却在没多久整个变掉。乘客全被赶回房间，要求不能再出来。走廊上空无一人。来到大厅，餐厅通通没有半个人，就连服务员也都被要求不准任意走动。整艘船宛如死沉，很难想象在此之前，船上真是到处都嗅得到人气，热闹不已的海上乐园，就在传出游客染疫确诊后，再也不一样。谢言静宇综合报道。